对不起，刚才我睡着了，所以不好意思。我也不是故意的，我刚刚看你睡着了，睡得挺香的，挺可爱的，然后我就想给你盖个毯子，没想到被毯子绊倒了。那不早了，先走了。啊，好。啊，你的衣服。 能不能换个名字？陆小龟毛，陆小龟毛，再换一个。哎呦呦呦，哥哥，哥哥，哥哥。